Hello，大家好，第一房车王老刘。前两天看到我的一个视频下方有一个用户留言说这个房车后边会不会响啊？会不会有异响？我就没回复他，因为类似的留言我经常会碰到，没法回。异响本身也不是一个量化指标，就是您对噪音的承受能力。还有一个，我为什么说分人呢？有些人问这个，他真的是不了解，真的是没用过房车，没玩过房车，然后就问一下，这个我觉得我们有必要正面回复一下。这就是我今天发这个视频的原因。但是有一些用户呢，咱们最后讲啊，先对正常不理解这个问题的朋友说一下，如果房车里边有声音是正常的，没声音是不正常的。房车毕竟不同于家里面的小车，你家小车后备箱里面如果没有什么乱七八糟的东西，对吧？后座上也没有东西，它开起来它当然不会响，车里面是不会响。但房车不一样啊，你生活里面起居需要的衣食住行，对吧？你的行李，然后紧接着包括你给做饭的锅碗瓢盆啊，所有的东西全在车上。那你说它们产生声音不是很正常吗？对吧？只是我们怎么去调整，怎么去摆放，然后让它尽量不出声罢了了。然后呢，这个问题核心点在于家具会不会出现异响。我跟你说，不会造车的厂家做出来的车有异响不奇怪，家具会嘎吱嘎吱的，真的是有这样的车。但是对于正常会做车的厂家来讲，这个基本上不是一个技术难度，都能去给解决掉了。你比如 C 型车对吧？你用那种蝌蚪条啊什么的，该给它封上的地方封上，这个情况基本上就不会发生。然后该固定的地方给它固定住，就不会发生，不会出现一些用户想的说的啊，那个每一个家具中间有缝啊，特别是 C 型车啊，C 型车有些是靠家具整个把里边的结构给支撑起来，这种情况更不会出现。至于 B 型车异响呢，我之前看有一个博主也是为了博眼球、博流量的吧，那大家都能理解啊。然后就是挑毛病呗。然后当时就说啊，现在国内有些厂家把车里边都放上木头啊什么的，就是那种 One Life 车，然后啊这都怎么样的？其实这就是不懂，就一个车一个工艺，一种车一种工艺。那你说国外那些玩 One Life 的，照他这么一说就不用活了，对不对？你家具做好了是没有声音的，不是因为你车里面拉了一堆板子，那一堆板加起来也没几块，好吧？这种的其实就是说的不负责任，为了是什么？为了是误导用户，来给用户一种他特别专业的感觉，然后呢，过一段时间，对吧？人家自己造个车呀或者干嘛的，对不对？卖点东西，就是老想打造自己高大上人设，哎，这类的自媒体也是有的，对吧？但是您别信啊，您别信，这种情况也是不存在的。如果觉得啊，说的 Life 那种车啊，满车全是木板啊，就是您心里头无法承受、无法理解，对吧？然后觉得那种车一定会产生异响，那您就去看看瑞福那种B 型车，就是它里边现在大量的那种吸塑件的那种车，那种车也可以，就是完全是两种工艺嘛。有一种是奔着量产去做的，所以呢做的标标准准，但是你什么东西也不能改。有一种呢，它就是说它大量用木头，但是呢它里边很多东西都可以灵活定制，这无非就是两种工艺的事儿，对吧？跟异响其实就没啥关系。所以如果谁拿这个事儿来说车里面有异响，那就是完全不懂。好，这个问题解释清楚了。从制造工艺上，我们是能克服车里边有异响的这个问题的。然后至于日常使用哪块出现咚咚的这种响声啊，您自己去调整您自己这些东西，对吧？摆放的位置，基本上这个车就不会出现异响了。但还有一点要跟大家说明一下的，就是房车的底盘，说实话，相对来讲比较零碎吧，就是它某些车底盘可能会出现异响，这个没办法，你说它他妈工艺就这样，对吧？咱们也解决不了啊，就是只能尽量让劝您挑成熟的底盘，这就为什么我们平时选的就那几款车，对吧？好了，这是第一类我们正常回复正常用户的关于房车异响的问题。第二类用户就是实际上他问这个问题，他并不是想得到一个标准答案，是并不想知道我们怎么去解决房车异响的问题，也并不想知道房车异响的来源，他就是想找一份同理心。我觉得这类用户跟刚才我说的那个博主，他们是站一块堆正好，对吧？人家说的你也爱听，你愿意给自己制造信息茧房，对吧？你想了解的，他也愿意说，他也愿意给用户制造恐慌，对吧？你们两个在一起正合适，特般配。这类的用户其实并不是奔着买车来的，他是奔着让你打消他买车的决心来的。这个
换个 UP 主看一看，别看我，对吧？因为我大部分时间我会传递一些，对吧？我们正确的房车知识啊，有一些我觉得不太合适的东西，我也会跟大家说。然后呢，有一些谬论，有一些对我们行业不利的东西，我也会拿出来跟大家去说一下，到底是怎么回事。就像这个房车异响的问题一样，有些异响不在车上，有些异响是在脑子里。如果不是这行的用户，不用去在房车异响啊什么底盘，不用在这上面找原因，就是这东西暂时不合适，您甭看，就是最好的结果。好了，关于房车上的各种奇奇怪怪的问题，如果您遇到什么不理解的，或者是确实没用过一些基础性的问题想问，也可以视频下方留言。我是第一房车刘志成，我们下个视频再聊，拜拜。